想要纪念大饼，然后第一首其实一首就是台湾话的被绑住，因为其实也是因为这种，因为去其实我就去一次玉山厨艺那边，然后所以就对这首歌很有印象。那后来就是再去上网，然后去听他的歌，然后或者是听别人唱不同版本，然后去重新学这首歌，然后发现哇，这不好唱，因为它是男 key 又很低这样。然后昨天还在家里跟我妈那边练唱的。然后第二首歌我想要唱那个《刚多雅物》，其实这两首都是那个杨三郎的歌这样。然后我也才因为这样子，我在找这两首歌的时候才知道，原来杨三郎他写的歌是我喜欢的歌，因为他有一首《绑定扎龟》，原来也是他的歌这样。然后想说我就先唱那个在八卦的会绑起来这样。不管露出心焦急，抬头看天。凄凉的夜景，愈引我稀微。梦再见，梦再见，今晚总是爱分离。啊啊，台北花地袂放弃。会开去，离别虽然人伤人无奈，容易有心来相送，应该的代志，梦再见，梦再见。何必想伊目屎滴啊啊！台北花地袂放弃，会开去。着悲伤的心情，坐在这。伊当时纯情的言语，梦再见，梦再见，愈想愈作乱心机啊啊！台北花地袂放弃，会开。纪念他。耶！第二首《刚多雅物》。也有时风有微微异香的都市，路顶清清照着水滴印阮心味，青春难离。不知自己要行倒位去，啊，漂流万里，路也有伤无想起当时站在船边，讲到当日天，真正稀微哩。我情意煞来听分，不知何时会再相见，前情断半离，啊，海风也微，港岛也有落袂离。海风冷冷吹，通行情飘浪的路线，为着女性毁了半生，海面做家庭，我的心情为你牺牲，你若袂分明，啊，
海梦前程，唱到也有那袂停。啊，梦梦前程，唱到也有那袂停。有点起鸡皮疙瘩，制造效果，制造效果，你是叫我们全部的人都。